帅气，好棒的手感。这一坨泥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哇，你看这个拉丝，而且这个搓生也很棒，味道可能会稍微有点难闻。尽我最大的能力，建议你们拿来简单搓一搓，简单起一点比较好。因为起到这个，我的手上其实已经粘得满是了，然后我加点硼砂水，所以我感觉这个不要起太多比较好，起的那种一点点，然后听着炸耳的声音，然后搓着那个手感刚刚好。但这个也是超能起的，手感超棒，1级棒，推荐，一定要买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，必须要买的一款泥。